杀那么好，因为杀鸡子哦，肝结石哦，可以做修复膜降细胞，但是癌症不是这么简单，癌症要我整套通药水，我没办法告诉你癌症怎么。我今天这三天教你的，他通通要学，呼吸、情绪，这边要打通，这边都打通。哦，鼻咽癌它一定是肝出问题，还有哪里出问题？还有胃部出问题。为什么？胃开窍于鼻，显现在脾，所以鼻子是肺部的开窍地方，所以它是肺部出问题。你不先把它肺经打通，一直在一吸，一直在这边找问题，永远找不到问题。第二个呢是肝出问题，因为肝经有症，一次、两次、三次，副经从这边有没有经过？所以这里是肝经在主控，所以不把肝肺先治理好，然后去强化它的膀胱声音毒素排除，一克水一排水，因为他们吸只知其一不知其十以来。还有什么问题？老师，我是鼻炎癌。鼻炎癌。啊，鼻炎癌吗？对啊。我现在后面就是那个鼻炎症可以用，我会告诉你养成习惯。用杀鸡子油含在口腔，用杀鸡子油，哦，有空就含，有空就含，用杀鸡子油能够让你的口腔这边湿润。你有感觉讲，老师，透早一直上课，一直讲话，讲话讲到暗，一般人口腔都怎么样？口腔湿燥，都塞了。就是这个啦。就是这个。所以不要含吃这个了。啊。老师，啊，这个是胶囊的。胶囊的，可以吃胶囊吗？对，可以。只说含在口中。就是这样，我都是这样的，把咬破。哦，咬破。让这些，因为对于本人来讲，要把液体也了，都可以的哈。有洗过的。啊，你用这液体点在口腔里面，那点的第二点多一点。吞，那就咬一口，口腔做滋润、消火、修复，因为它是癌细胞的克星。德国治癌症一定要吃杀鸡子，所以当时十七年前我进来的时候，高雄一罐卖10000块，特价8000。出价8000，那我卖多少钱？我卖700的样子，17年前到现在还是这个价钱。老师，啊，吃这个要配不要嘛？你把它在包装里面，不要马上被查，被查又把它冲下去了。哦，他好认真，他不要查给我，我稍微意思意思就结了。我对不起人家，对不起。啊，等一下。让他口腔里面做修复的，啊，做修复的，一段时间。还要喝吗？啊，等一下再喝。等他做修复的，你再这样再喝。还有什么问题？老师，我像你如果讲我这是都要出钱了。这一点叫是脾肝肾。脾肝肾。是你脾肝肾。啊。经络堵住，你把脾经肝肾。那左脚的，左脚是。我告诉你，两边都一样，但是你问题不出来，问题是你根本都不会笑，你乳酸累积太多，把你的屁股怎样腐蚀掉了。老师啊，吼，这个来温泉泡一泡，欠落去咯，这个泡了三天，啊，差不多三天，安尼就有卫生了，那就泥蛙无法度解决。你这个动作是做，这个动作是吗？把这个动作，啊，全按着听。啊，对啊，你看，你看我，你看这个角度哈，把这个拉到超过你的头一半。这个，你看这，你看我这中间头不动，你拉到这边的，所以它没有拉开卡住，所以慢慢拉，超过一半，
稍微半拉开的这个动作，或是趴着那个动作，把这边压到这边来，你还有距这么长的距离、啊，你这边跟这没有压进来，你这边没有压，一直去揉那边，没有用。好，还有什么问题？我那感冒哈，第一个动作是一扫，那就是说晚上睡一睡哈，变成说滚滚的，如果只要仰睡，口瞬间就会把你口干，会搭理，然后我就赶快把舌头啊那那，就是说啊那弄一弄哈，让它有唾液吞下去，啊可能就是说有大概。差不多三四个月的时间，那段时间我就没有运动，啊，结果后来才发现结核。啊，这个是通常是哪边失衡才会成那种情况？那是任脉。任脉。肝经，我跟你讲是任脉跟肝经走的路线，啊，是你修能力，那是口腔那边，口腔舌上，为什么你跟在口腔舌上的时候，而且？会咳嗽，其实咳嗽一般来讲是我们的肺部产生的一种细菌叫 P 菌， P 菌以抗生素来讲不容易治疗，肺部产生的细菌叫 P 菌，一般抗生素它连球菌它可以治疗， P 菌它真的很难治疗。其实你们忘了一件事情，假使你们吃多吃椰子油，常一个小时吃一次椰子油，你咳嗽根本都不用吃药，它就可以好。因为，那个拿给我看，不是椰子油的成效。哦，对，不是，那，链球菌一般来讲在肺部里面发炎有链球菌，这链球菌一般来讲抗生素很容易治疗，但是 P 菌在性器官花柳病或是结膜炎还有什么肺炎牙周病，所以为什么牙周病很西医很难医好，因为它是什么，它是 P 菌，所以椰子油含在口腔里面，你一辈子根本每一天都用椰子漱口，你看可以杀死多少细菌。我再给你看一个地方，细菌病毒这么多，细菌这么多，病毒抗生素治疗不好椰子都可以治疗好，那有没有人愿意把这真相告诉我们？没有。所以我们生产三分饮食要去了解说，你们假如平常你们家里面吃的油改为椰子油，你会发现到我椰子油把什么橄榄油什么油都把它丢掉，用改吃椰子油，你全家一样还是怎样降低。所以为什么医院卫生署会动容了这么多的医学博士跟消基会去做什么样胡说八道广播？为什么卫生消基会现在不敢再说椰子油不好？因为我去要拆他的怎样，我说你再讲一次，我就把你消基会怎样牌子就把你拆下来。我说你根本是，所以我写信给谁？你知道消基会最早的创办人是谁？蔡松林。是不是蔡松林？我说蔡松林教授，你应该回来下去会重整，你好不容易建立的生意到今天怎样公司亏花掉，被他们这些既得利益欺骗人民，现在下去会叫做欺骗消费者基金，好不好？所以平常你口腔这边你要有含着杀鸡籽油或者常三餐吃椰子油，那你口腔这边它黏膜的修复，因为你这边黏膜一直没有修复，所以社会的性的感染。第二个呢，我为什么所以你们都没有用联想的概念，我早上教你们什么动作，要碰到鼻子啊，鼻
运动鼻子。长很多动作啊。运动鼻子。啊。不是。哦，有，我有做，我现在平常，哎，这个动作多锤，这个动作都要，你要把上淋巴这边去强化。哦，上淋巴强化，晚上睡觉的时候才不容易被感染。哦，它是你的第一个部队。哦，所以像这边会发炎，会长一块的，表示你的第一个部队一直被怎样，长期被打败。所以长期被打败，你这边的细菌，那还有呢？还有一个是，你的鼻子常常不好，鼻子常常不好的时候，鼻子的细菌在哪里？在鼻窦是吧？对，在这边鼻窦，在额窦，所以你平常用什么？用一个洗鼻器，装一般的盐巴，加水去洗鼻窦、洗额窦，因为医生。因为药跑不到，因为它里面没有血液，所以早上起来有时候会有一点点鼻水，你会把它撑掉。那倒是没有。那里面有寒，假使有鼻子会还是有远都是寒的。嗯。那你平常用盐巴去洗这两个地方，哦，四个地方，洗干净以后，它就不会在鼻涕倒流进去到这边，一直产生细菌。那你口腔的话，一定要黏膜。加强维他命 C、胶原蛋白、杀菌指标给它加强，口腔这边的按摩多做按摩，哦，做按摩，然后让你的任脉把它打通，然后少把肝脾肺经打通，那问题就解决掉了，啊，那么很简单，还有什么问题？谢谢，感恩。我请教一个